南有重庆，北有麻政。麻政啊，原名麻地沟，解放后一名麻政，抗战后期至解放前夕，麻政商贸兴隆，近则内蒙古、河曲、神木、榆林，远则京畿筑路客商纷纷群集于此。当时有货站36家，居民万余，为陕北一带啊重要的商品集散地。2015年撤销麻政，并入黄埔镇。我是景向龙，大家跟着我的镜头来一睹麻政之美。